I could easily wake up to you. The summer swims through your eyes. No plans, just improvise. Yeah, here we are, sunny days. No worries, no crave. 边来看什么看？还没有那么痛，可能会打喷嚏。好，然后呢？哎呦，我好痒哦！荣亚免。啊，那就代表有捅到，代表有痛到，我女儿说的。OK。Nice to meet you. Hey, hey, so good to see you. Oh. 我就知道。很多教学，但我还是没有办法。天啊，好难哦！快点了。哦，流鼻水，要流眼泪的。哇，给他塞真的是有够痛，鼻子好痛啊！
哦，好烦哦！这不是他的提示，我就确定中奖了。然后。好哦，献丑了。他就很习惯闭眼睛。准备打喷嚏了吗？哦吼，真的是很痛苦。打喷嚏了。我觉得这个更不舒服哎，这个比美国的更不舒服。正好之后把这个放进去，然后盖起来之后再把它滴上去，这样。我每次超怕这个，每次搓这个都会哭。对了，搓之前要先擤鼻涕，我刚刚已经擤过了。Oh my god！ 然后我这礼拜其实做了3次了，然后把它放进来。天哪，太惨了，刚搓。眼泪流的乱七八糟啊！傻眼，妆都花了。把这个。哦，好不舒服哦。然后不是只有一边而已，另外一边也要，就是大家这样子可能会比较有足够的裁剪量这样，所以另外一边也是用同一支，然后另外一边再做1次这样子，一样就是要装5圈这样。很痛。虽然是不是说非常的不舒服，但是真的也是会